彰化县政府28日在县府中庭举办103年度下半年员工庆生会，彰化县长卓伯源、县府秘书长赖正沟、各局处首长与下半年度寿星共同欢度庆生会。县府也准备丰富的摸彩品，慰劳县府员工辛苦的付出，并期许同仁为建立彰化新盛世、打造幸福好城市继续努力。透过这个员工庆生会的举办呢，能够让我们的同仁呢，更团结，更和谐，在一个团结和谐的气氛下呢，大家更能够奉献心力啊，来为我们全县的县民乡亲来服务。那我们知道这几年呢，我们县民乡亲的指导支持，还有我们县政团队的努力之下，我们创造了很多彰化进步的传奇。我们要继续努力，为彰化新盛世、幸福好城市继续努力。我们希望呢，在未来可以创造我们彰化百年发展的根基，成为历史上进步最快的时期。我们会继续努力不懈。公益频道许维珍彰化采访报道。